return 回去什么呢？它过重了，所以过重的话呢，我们一样用 resource 的方式，在 resource 档里面有一个叫做 advice 底线 heavy， 在那这个地方，其实你们可以开启 advice， 打开来的话呢，这边也有一个 resource 档啊 heavy 在这里，那这边的话就有一个建议值嘛，你应该少吃些，或者 average， 或者是 light 啊，这边有三个建议值，那这三个建议值的话呢，我们分别用判断的方法了，那这里我们用。假设说多重的判断，我们第一个用 if 判断、啊、如果说呢它过重的话 return 回去就这一个 else if 第二次判断的话 else if 如果是小于的话呢那就过轻，所以一样、哦、把上面这一行 copy 贴上之后的话改一下 advice 把它改成 light 就好了，那在最后呢一定是不是过胖也不是过轻，那就是平均值，如果平均值的话呢就 else，那 return 的 advice 呢就是平均的、哦、所以这边的话呢我想你们利用这个地方、哦、大家了解一下，主要他要我们撰写就是下面这三个方法、哦、三个方法、啊、这里的话我想画面先还给各位，那程式码我已经有放上去、哦、你们再参考一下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